Hello， 大家好，本期给大家带来这款真骨雕欧兹永恒鸟仙水视频。英雄，行くぞ！変身！鷹！クジャク！コンドル！外包装为本线骨雕包装，手型包装盒黑 K 瓦同款，拆掉防蹭色塑料膜。模型本体可动手感可以完全理解为真骨雕鸟连组，只不过新增背后羽毛披风设计。涂装方面整体比较艳丽，不过要吐槽的是，本款永恒鸟涂装瑕疵极多，身体各部分均有明显瑕疵。附带鸟坠可动机构与鸟连组相同。刷盘可安插，附带7枚硬币可安装在鸟盾中。拔出最上层部件，羽毛披风为硬质塑料，根部具有连接件，每条披风可小幅度转动，并且披风上刻有位置数字，便于插拔后再次安装。头雕部分可以理解为基础头雕加鸟连组面罩。与鸟连组相同，永恒鸟背甲也可拆卸，内部可安插翅膀配件。本款永恒鸟定价较高，但是附带配件和涂装细节并不算用心，更多的是为情怀买单。